相较于上个星期稳定温暖的好天气，受大陆冷气团影响呢，十二号晚间开始呢，气温就明显下降了。星期一到星期二清晨，华东降温，最低度会来到16度，而星期二白天会开始回暖。到了星期六，华东水汽增加，气温又稍微转凉，提醒民众要留意日夜温差。受大陆冷气团影响，相较上周稳定温暖好天气，十二日周日晚间起温度下滑。尤其周一到周二清晨，华东转冷，白天明显降温。到了周二白天到周五，冷气团减弱，天气才会转为稳定温暖。不过日夜温差大，东半部有零星短暂雨。这一周的天气大概就是13、14，温度比较低。14到17，天气是比较稳定温暖的。那18、19，温度又下降了一点点哦。我们可以看到，13号其实高压快出海了，14号高压已经出海了，15、16、17、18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高压都已经出去了。那我们看到18号的时候啊，在一个华南这边它有一个锋面层建立啊，那19、18、19的时候，它会影响到我们这个情形啊。所以这一周天气啊，其实我们来看呢、啊，大概就是影响我们比较严重的就是13号今天，然后明天清晨，然后早晚其实。整周来看、啊、早晚其实天气都比较冷、啊、所以你早出晚归的时候，你可能还是要添加衣服啦。然后中午 可能就是比较温暖、啊、所以你早晚的温差会比较大一点情形、哦、所以你早出晚归可能还是要去穿一些衣服去做一些保暖的一个情形、哦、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整周的天气大概高温都开始往上 回升，然后到18号、19号受到另一个高压比较偏北边的高压影响，温度会下降一点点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温度下降也不是很多了，所以这一周天气其实还蛮中间还蛮稳定的。周一周日华东沿海有长浪发生几率，海边活动注意安全。周末六日两天东部水汽稍微增加，温度也稍微转凉，有局部短暂雨发生，提醒民众春天天气变化快，日夜温差大，留意穿着保暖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